Hello，呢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叶，欢迎回来小叶的 OCG No Encoding 教学。今天呢是新手教学的第五集，第五集呢，我来教大家如何把这种地方变成生活区哦。因为我打算把这边都变成生活区，所以等一下会挖到这一块。挖到这一块的时候，就会教大家如何去把这些有细菌啊、有污染的地方，通通都变成适可小人的生活区。那大概我会挖到去这边啊。大概这个范围都是生活区啦，所以会有这么一块的地方是有很多很多的细菌，这个就等一下会讲到啦。那我们先把上面这些比较容易处理的处理掉哦。那这边已经有一个22格的平台了，我们就参考这个全部都拉出去哦。这边氢气都没差，反正我这边已经有了。那剩下就是氯气，看你要不要把它带进家里哦。带进家里的话，我说过你可以用这对门。它可以吃得掉，可是，你不想有氯气跑进家里的话，那你就先处理掉它，再挖哦。那我们先把没有氯气的地方都挖开。好了，这边已经挖得差不多了，那剩下就是这些氯气要处理的话，这边先封起来哦。然后等它从这边挖开掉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在这里放一对吃气体的门，那个门的盖法也是跟这个是差不多。那因为小人还要进去工作，这边把这个拆掉，放2格砖，小人就会从上面下来哦。氯气的话，它会比较重，所以它没办法从这边上去，就跑不进你的生活区了。好了，这边门也盖好了，就把这边先封起来吧。那你就可以从这边挖下去，那就一次过把附近找到的氯气通下来，全部吃掉。好了，基本上是这样哦。你就等它这边吃完那个氯气，你这边就可以改成生活区了。那生活区的外围啊，就用生盐水晶把它包裹起来啊。那这边呢，我就先让它放着，我们就来继续下面这个比较难处理的氯区哦。这个区块呢，最难处理就是细菌了，所以要挖这种区块，先做一堆二氧化碳门哦，然后下面就彻底把它封起来。好了，二氧化碳门做法就跟之前一样哦，关一个小人进去哦，让他过去之后就没办法出来，先让他在这边呼吸多一点二氧化碳。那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做一下智能手臂好了，因为之前说要做智能手臂，可是后面忘记了，这边就直接放在智能手臂。那它接触到的这个范围哦，它会把东西细菌需要用东西的地方。这边有煤炭，它就会把这些煤炭送到这台发电机，它的用电不会很多，它每试一次只会用一次电哦。所以当煤炭发电机已经满的时候，它不操作不会耗电了，它的用电量其实是还好哦。那这边装载机跟输送带有什么用呢？装载机就是像一个帮浦哦，它把你需要的物品运送到你想要的地方，然后输送带容器就是出口啦。这边就用输送带把你想要的东西运到这边了，那手臂就会把东西放到装载机，装载机就会把它输出运到这里。这边盖好之后，它会有一个按钮哦，会问你要不要让小人去操作它。如果你点了它之后，小人就可以从里面把东西拿出来，然后再送到附近的可能箱子之类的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继续用智能手臂哦。智能手臂放在这边，只要它的范围内就可以了，它就会把这个输送带里面东西运到旁边的箱子哦。不过这边要注意优先度的问题哦。如果同是箱子的话，因为输送带容器也是个箱子，所以一定要把这个优先度调低一点，它才会把输送带容器里面的东西带到旁边高优先度的储存机。好，这边大概就是这样啊。好了，下面这边应该是够了。那这一个有100多，这个也有100多。那之后他们来回的时候可能会有更多，所以这边就让它出来了。记得不要灌太久了，不然它在这边便便都全部都是污水了。那接着呢，我们就要做动力服让他们出去啊，不然的话小人很容易生病。那动力服的话需要2个芦苇，芦苇的话我们之前不是说野外可找到的芦苇不要挖掉吗？那这个时候应该已经收到不小的芦苇了，我们就会用这些芦苇来做衣服给小人。然后在出口这个部分呢，放一个干洗手啊，干洗手就需要用到漂白石，
漂白石的话，我们附近是没有啦，所以我们就放洗手台好了。那这个洗手台不会用很久哦，之后找到漂白石就会拆掉了。这边呢就放一个动力服的检查站，检查站的方向要指向左手边，就在检查站后面放这个动力服的基座，这边是放你的动力服上去的，它要接一个气管哦，因为你要输氧气给它。那氧气的部分我们尽量抽上面的，这种地方小人比较少去，就比较不会有二氧化碳。其实这个出了高压机氧之后就比较方便啊，不过我们还没有出，就只好先抽生活区里面的氧气。你也可以在这边多放两个藻类还原剂哦，因为它刚开始的时候是蛮消耗氧气的哦，这边会很快被抽完。那动力服这边就可以先生产个三件好了，我们以一半的小人为基准哦，用一半的小人出去，剩下一半都处理家里的事情哦。这面的用电呢，我建议你就直接盖一个智能电池在这边，人力发电就好了，因为这边用电没有很多，它每出去一次回来才会充一次电，所以直接用这个就好了。这边动力服的检查站先停用了，不然的话小人现在是没办法过去，因为他会侦察到小人没有动力服，不让他出去。那我们的芦苇在外面，所以先让他过去拿芦苇回来做动力服。停用就会变成一个绿色箭头啊，那小人就可以通过去。动力服呢，点这个按运送动力服，小人就会把做好的动力服运到这边。好了，这边都做好，小人就可以出去工作了。那这边就可以直接挖开了。好了，游戏来到136天哦，我刚刚才发现我没有按到录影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这边再讲一下。这边呢，我做了一个水池，外面是用生源水机灌一些水进来，因为软泥它会跑出污染嘛，所以我们为了避免污染太多，或者是软泥全部变成污染浪费掉的话，就先把它存到这边有水的地方哦。这些储存机都是放软泥，还有一些会释放出气体的物品哦，这样在水里面的话它就不会跑出污染了，而且它的质量也不会减少，所以软泥挖到都会第一时间送到这边来哦。啊，这边要取消它的烧毒啦，不然小人会一直过来烧毒，就浪费很多时间。那下面呢，我就先安排好工作了，先盖梯子哦。你会看到这边它会优先去盖梯子，盖完梯子之后才会去挖这些矿物。这样有一个好处，就是无论挖到哪里都有梯子回回去，你就不用担心小人会卡在这边啦。那我这边梯子呢，两行之间相距是六格哦，小人可以站在这一格挖到下面两格，再挖到上面四格，两行梯子相距六格，就可以做到最大的范围了。那基本上来到这边，你就可以去吃个晚餐再回来了，可能回来之后这边就已经挖好了。那小叶之前玩到3000多周期的存档哦，有一半的时间都是像这样分配好工作，然后去做其他事情，回来的时候他已经挖好了。不过记得先存个档哦，不然你回来小人都死光了，你这个存档就没救了。好，这边的话我们就等这里给挖好吧。好了，游戏来到152周哦，那我这边呢已经全部挖掉了，本来只打算挖这一块哦，后来就想既然我都要挖了就多挖一点吧，就把这边都挖开来了，也方便我之后做这个发电区哦。那这边我们就先把生活区的部分哦先盖起来了，这个就是我生活区边边的地方，就把这些梯子啊拆掉，等一下就补回那个砖块。那这边呢你就先跟里面的砖块铺一样的路哦，我建议你用的材料就是梯子的材料，你就可以边盖边拆，拆的同时它可以从这边拆出来的材料拿去盖这个，等一下你拆掉这个梯子就不用打扫这边的物品了。这边也是哦，不过这边刚好是我用到的那一行啊，那你可以采用这种方式啦，隔开一格拆，隔开一个小人还是可以通过去，拆完之后再补回去，补回去之后再拆剩下的梯子，然后就可以全部变成砖块了。生活区的外围啊，就用生源水晶去盖，就不会影响温度了。好了，这边盖好之后呢，我们下一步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边的细菌还有污染处理掉啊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放空气滤净机，多放一点都没关系哦。
目的就是把这边所有的污染都要转化成氧气。那因为细菌呢，它是没办法在氧气上面生存的，它会每周期死亡 29%。这样我只要把这边所有的气体都变成氧气的话，它细菌会慢慢的死掉。等它全部都死完之后，就会打开这边，扩大你的生活区了。OK， 游戏来到161周期，这边的污染呢已经全部变成氧气了。那原本的细菌呢，因为它没办法在氧气上面生存，所以就只剩一点点了。那这边你可以看到啊，细菌就这边已经没有了，那可能接近门口附近还有一点点啊，只是已经可以打开它了。不过你打开之前哦，先要把这边关起来，不然小人有可能会直接从这边经过，不穿太空衣出去啊，这样就很危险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先把这里给封起来哦。好了，封起来之后，你就可以从这边直接拆开，然后上面这些啊，你就可以通通都把它拆掉。之后这个区块你就爱怎么用就怎么用吧。那这样你的生活区就变大了很多。上面呢，绿色部分我也把它盖好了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右手边这块呢，可能就我私底下去处理。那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忙按个赞。如果你想看我做出的更多二次进入 Including 教学的话，也可以订阅我哦。或者是有什么想法不懂的地方，想我教的东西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。我是小叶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啊，对了，忘记讲这个软泥的东西哦。软泥的话，这边我已经放了一颗冰属，然后做一面冷却。那一面冷却就跟我上一集讲的水降温是一样的。这边降温之后哦，软泥的箱子也会降温，里面的细菌就会慢慢死掉了。这边有一个自动化，只是它太低温的话会打开这对门，打开这对门它就不会继续冷却了，就像这样。